吃苦啊，嘿塞有灵动啊。有时伊可爱如风作，这这是多情啊莫说。希望您平安又快乐，做回来收看体赛又玲珑。弟弟，为了你公道，今日嘛赛是过不了。来，一开始要来跟你请教一项代志，唔知你对白色的物件有啥物款特殊的看法？是的，那讲到这个白色的物件，还得想起我十五岁有一天透早爬起来。来的时阵，一阵白茫茫，我的心内。天贵，你十五岁，阮都十八岁呢。喂，因为迄天我感冒足严重诶吼，啊鼻流出来吼，啊足艰苦诶。我是鼻水呢。系啊，我迄嘛做流鼻。哎，就是流鼻对啊。讲好啦。是哩。讲到这个白色，正是代表一种典雅以及纯情，就亲像我这个鼻迄一款，白泡泡又密密，白色笑又个白顺顺哦。我面青顺顺的，嘿，家你讲个片也遐好看，来，我请教你，你感觉我这个片生了如何啊？哎呀，你这个片也是袂歹，这个片会当生作这么方便，嘛是真惊人啊！为何你形容我片用方便，是不是方便呢？因为你的鼻腔大概会当同时塞两台火车入去，又搁袂去踢到车，这不是真方便，阿无起声啊！卖了卖了，卖了卖啦！是這樣啊，對，我們說正經的啊，喂，沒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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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說正經的，沒有啦，我們說真實的啊，我們就說正港的啊，喂，所說啊，所言不差啊，喂，沒有啦，我就是說你這樣創造了很好一個很好方便的環境，這樣也不錯，對不對？不可以跟他吐槽啊，沒啦沒啦，你不要生氣啦，你不要聽人在說，互相鬧氣求進步，互相吐槽空卡翹，好安尼好，其实我拄在方才意思是要问你讲哦，你对白色这物件有啥物款的看法？是哩，讲到这个白色的物件，我就足怀念，就亲像细汉的时阵，阮家后花园拢会种一盆一盆真美的白牡丹呐、啊。白牡丹，笑吻吻，也有娇含泪。但情过，无忧愁，无怨恨，断袖花香已寄出。哎，你我真给你落落呀，搁一摆啊，人客啊！啊，你讲，喂，你海花一家去酷到，什么酷到？酷到，喂，别求我啦！那就亲像真侪庄客的产品，会当背到一只一只活灵灵的白灵丝啊！白灵丝，车本机，车到狗仔机，跋一刀，捡着两仙钱。白灵丝，车里老母去边，车里老母去边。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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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外面解决。喂，我进来了，大姐，我不是当主长。喂，但是你真我总经理啊。啊喂，是哩，都参上一个到冬天天边，就会吹起一阵阵很哀怨的北风。北风又传来熟悉的声，哎，来来来，北风是北，不是北声音，北啊你咧，北，敢不是？白白白白北，白风啊，没北风啊，白风。啊，哎，北兰花嘞，北。参军的时候，阿来感觉真无聊，伊拢会将这个白马给画过来，而且当场了。新骑白马跳脱红舞，该换所以所以。哎哎哎！所以你看，你看是我冇哪舞，是不是你感觉好笑的？阿公，你是在搬未在搬？你这里讲啊，未搬再加掉就可以。新骑乌鱼跳脱红舞，该换白马。